我们再来看一个东西，开关，还是个开关啊。之前我们有设定这个开关为子类，子类的就是实现父类的所有的继承的父类所有的功能，而且还可以发展出自己的功能。比如说这个就是专门用来控制灯，这个专门用来控制门。好，那么现在有个这样的需求啊，我的这个开关，我的这个父类的这个开关啊，我想让它就是可以控制任何一个东西，只要是有开有关的东西。但是呢，我现在不知道它控制什么，但是我想预留出这个接口，可不可以呢？啊，是可以的啊。当然你可以不断的创建这一个子类蓝图，不断的创建任何多个。但是还有一种方式叫什么呢？叫做分配啊。我们进去进到这个父类里面，叫做分配这个事件啊，叫做事件分发器。好，这个是什么意思呢？我们先坐着啊，把它加两个事件。第一个事件叫做 open 啊， open 事件因为这里已经用掉了啊，所以呢我们这个地方来一个叫做什么呢，叫做 level 我们就是 on open 当打开了以后，然后 on closed 打开关闭了以后，然后接在这个位置，接在 close 的位置。好，这是什么意思呢？就是我未来只需要实现这两个功能啊，就可以来变成什么，开就会执行这个，关的时候就会执行这一个啊。那和我们刚刚那个重载啊，我们刚刚不是这个地方选择这个函数可以重载什么 on 和 on 有什么关系呢？那个是给子类用的，这个可以在任何地方，比如说蓝图里面来用啊，特别是这个关卡蓝图啊。我们看一下，现在呢我们现在实现这个功能啊，实现这个功能分发器，我们再丢一个这个东西进来，丢一个父类啊，这个是父类的这个开关，我们放在这个位置。这个开关呢控制什么现在不知道，但是我可以点右键添加事件，可以看到，看到没有，这里就会有我们刚刚的 on open 和 on closed。 我们点一下 on open 就可以在这个关卡蓝图来实现任何一个功能开关，这个开关的，比如说我们现在来测验一下，来打印，我打开了，然后编译保存，我们再点运行。这样子呢，我只要当我打开的时候，可以看到我打开了，还有没有，这个地方就打开了，我再开一次，我打开了。所以就通过这种方式来进行场景中任何一个东西的啊开关，两种方式都能够实现啊。但是呢，比如说像专门来控制灯，或者是专门来控制一类东西的时候，我们用这个继承的方式来创建子。但是有的时候我只控制一个，比如说我用这个开关来控制个什么呢，控制这个天花板，控制这个东西往上打开，只有一个这样的功能啊，不会再出现第二次了，我就没有必要创建一个子类，对不对？因为我只有一次机会，只会用一个地方。所以呢我们就可以在蓝图这个里面来实现啊，关卡蓝图来实现。好，我们来玩一下刚刚那个内容，我想让它在关卡蓝图里面。好，看一下怎么来玩。我可以从关卡里面啊选到这一个天花板，填这个屋顶，我把这个屋顶拖进来。我可以通过这一个开关的开呢，让这个屋顶啊 set 它的 location 设置 act 的相对位置啊。当然你这个地方也最好是添加一个什么 timeline 啊 timeline 来让它由下到上来控制。好，这个地方呢我们就稍微快一点了，因为我们之前有讲过很多很多了。00然后0.5秒钟打开到1，然后来个 alpha 值，我们这一个呢就可以来控制 loop 啊，差值我们直接差值一个向量吧，
向量，让它从零的位置往上升个一米啊，来控制它。好，我们在关卡蓝图里面来实现，让这一个按钮呢变得更加通用。可以看到，点一下，哎，没有触发啊，没有触发，我们看什么？这个呢没有问题，这个没有问题。好，为什么会没有触发？是因为我们的这一个啊，它是一个静态的，你看静态的是不能动的，我们把它变成可移动就行了。那我飞到哪去了？飞到这么高。我们看一下设置，哎，相对位置00，我们这样子吧，就将它的位置来进行相加啊，来进行相加。哎，相，好，这一部分我们暂时先删掉啊，不搞那么复杂，就是让它每次往上面抬一个一就好了。所以呢，我们可以怎么做呢？让它先获取到它现在的位置。是不是它现在的位置，然后在它的位置上的 Z 轴我们把它分割开，这个也分割开， X 轴和 Y 轴都不变，对不对？然后每次在它的基础上加一个一，哦，就连错了啊， Y 轴然后连到 XZ 轴，让它每次往上面抬一点点，然后抬多久呢？抬个这个 0.5 秒钟啊，抬 0.5 秒钟。我们把最后使用最后一个关键帧打开啊，这种方式会更加简单一点。好，跑过来，然后点一下，可以看到哦，0.5秒抬了一点点啊，抬一点点。我们可以稍微这个抬，每次抬10吧，这样大一点点。好，这样子呢，就一个通用的开关啊，通用的开关。当然你也可以再来把它关闭啊，来关闭，点右键，然后添加事件 on closed， 对不对？当你触发这一个 close 事件，它就反折波啊，反折波。这个地方呢，我们可以用这个 play from start 来反正折波和反折波。从怎么实现的？就是通过这个事件分发器啊，事件分发器。当我们调用这个 open 的时候，它就会 open。 为什么？从哪里调？当你触碰了这个开关，它就会调用 open。 open 调用什么？就是会调用这个事件。但这个事件没有实现，在哪里实现的？在我们的这个关卡蓝图里面来实现的。所以这个就变成了一个什么通用型的开关了啊，通用型的开关。好，这个呢会有一点点难理解，你要真的会用呢，你得要多尝试几次啊。哦，因为这个地方我用的一直都是加啊，所以它没有关这个功能。我们这个地方还是需要改一下。二维来改一下，这里有个方向，这个方向就可以来判断。哦，来判断什么呢？来个 if， 来判断这一个方向。我们把它 switch 一下吧，切换。好，这个是什么意思呢？快进和快退，就是进 play 就是进 reverse 就是退啊。我们用了一个叫什么呢？叫 switch 切换这两种方式。切换这两种方式，如果是进的话，就是什么？就是用加法，对不对？就是用加法。如果是退的话呢，我们把这个复制粘贴，它就是什么呢？就减法。这个地方就做个减法，我们在前面加个负数啊，加负数，那就 OK 了。好，当然这是比较快捷的方法搞定啊。所以最主要是理解，我们把它变成一个通用开关。